十一号上午，国务院总理李强在北京人民大会堂举行仪式，欢迎所罗门群岛总理马内莱对我国进行正式访问。国务委员兼国务院秘书长吴正龙等出席欢迎仪式。军乐团奏所中两国国歌。随后，李强陪同马内莱检阅了中国人民解放军仪仗队。欢迎仪式后，李强同马内莱举行会谈。李强表示，中所建交五年来，两国关系保持强劲发展，双方政治互信不断深化，各领域交流合作成果丰硕，成为发展中国家南南合作的典范。习近平主席将同总理先生举行会晤，为两国关系未来发展进一步指明方向。中方愿同所方一道努力，进一步充实中所新时代相互尊重、共同发展的全面战略伙伴关系内涵，持续增进两国人民福祉。李强指出，中方支持所人民自主选择符合自身国情的发展道路，愿同所方继续坚定支持彼此核心利益。中方愿同所方更多分享发展经验，加强基础设施、农村发展、信息通信等领域合作，帮助所方增强发展内生动力。中方愿意进口所方更多优质农食产品，鼓励有实力的中国企业赴所投资兴业。双方要加强教育、卫生、文体、青年、地方等领域交流合作，进一步便利人员往来，夯实两国合作的民意基础。李强强调，中方将继续秉持相互尊重、平等相待、互利合作、共同发展的原则，推动同所罗门群岛等太平洋岛国全面战略伙伴关系持续向前发展，携手打造更加紧密的中国和太平洋岛国命运共同体。马内莱表示，所方坚定恪守一个中国原则，支持习近平主席提出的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理念，高度赞赏中国为促进世界和平发展做出的重要贡献。所方愿同中方深化经贸、人文等领域合作，推动所中关系持续向前发展。会谈后，两国总理共同见证签署共建一带一路、经贸、数字经济等多项双边合作文件。吴正龙参加上述活动。所罗门群岛总理马内莱七月十一号下午前往天安门广场，向人民英雄纪念碑敬献花圈。